挑战讲1001个温馨的睡前小故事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恐怖三头鹿。我的老板姓李，我是他手下的一名伐木工人，独自住在这个森林里面砍树。某天夜里，我突然听到外面有动静，于是我警觉的拿上猎枪就去查看情况。果然，在不远处就发现了一头鹿，二话不说开始射击。嘿嘿，看来最近又可以改善伙食了。但是呢，当我走近一看，除了那只倒下的鹿之外，旁边竟然还有2只鹿。哎呀，看来我是把它们拆散了。那不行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的在一起才对啊。到了第2天早上，这香喷喷的鹿排肉简直快把我香晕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，真香啊，兄弟们！不多废话，直接就大口吃了起来。不过还没等我吃完，我就听到外边咚的一声巨大的声音，刚要开门看一看，却在我背后的房间里传来了奇怪的声音。耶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该不会是有野猪闯到我家里了吧？哎呦我操！吓我一跳啊！还好这是一场梦，难道这个鹿肉吃多了会产生幻觉吗？不对，这可能是我单身太久了，更容易感到孤独，所以才做噩梦的吧。我决定到门口晒晒太阳，但是我屁股刚一坐下，突然来了一个条子。这个条子说，昨天晚上听到了一些枪声，怀疑是我在这里猎杀动物。因为每年的这个时间段是不允许猎杀动物的，所以这个条子要逮捕我，请我到局子里去喝茶。嘿，那怎么能行呢？我冰箱里还有这么多鹿肉没吃完呢，而且我擅自离开这里，李老板肯定会扣我工资的，我肯定不能跟他走啊。于是我想了一下，决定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干掉条子。我假装说要回房间里准备一下东西跟他走，但是我准备的东西却是一把猎枪。趁着月黑风高，我赶紧拿起铁锹，在院子里挖了一个坑，迅速的把条子处理好。干完活之后，我觉得我太累了，需要休息一下。然而我刚躺到床上，窗户外又出现了奇怪的动静。哎呦我操，又是一场梦啊！不是哥们儿，我怎么天天做梦呢？我觉得最近睡不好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吃的不好。我还是去附近的超市买点东西吃吧。附近的超市离这也就几公里远，我直接开车过去。你说我这最近也够倒霉的，光做噩梦就算了，开到一半车还坏了。还好这里离家没有多远，我得回去拿点修理工具。要说这个荒郊野岭还是挺吓人的。不过呢，我平时从来不干坏事，肯定不会出现什么奇怪的事情吧？哎，我操！3头鹿，它又追过来了，兄弟们，赶紧跑啊！回到家里，吓得我赶紧躲到床底下。哎呦，我说这个3头鹿，你可别来找我啊！我们平时无冤无仇的，你把我干掉，对你也没有什么好处吧？还好这头鹿在我房间转了一会儿，它就走了。不过突然又是一阵闹铃声，我知道我这是又做梦了。最近实在是太奇怪了，老是做噩梦，难道是我埋人的方式不对吗？我得去看一看，把它挪走才行啊！到了后边，我发现这个坑好像被人刨了出来，什么情况？还挖了这么大一个坑？再来到院子前边，我又看到了一只木头做的鹿。啊！哎呦我去，这到底是做梦还是现实啊？我再次醒来，发现这还是一场噩梦。起床之后，我突然觉得这种生活实在是坚持不下去了。我已经分不清现实和梦境。来到后院，发现这个坑还是和梦里一模一样的。饱经折磨的我直接跳了进去，最后赏给了自己1颗子弹。